Hello，大家好，我是维权。那今天呢，我们就首先来回答之前呢，在我频道里面有人问到的一个问题。那如果他自己看懂了自己的八字命盘后，他做出的一些改变，会不会让他有一个代价？那这个代价呢，就好像说会被反噬吗？那这个问题啊，本身啊就是蛮有趣的，就是说你改了自己的命运过后，会有其他的一方面，老天啊好像来继续惩罚你这样子。所以呢，这个问题啊，在提问的时候，他肯定呢是觉得自己的一个人生啊是有一个惩罚，或者呢有一个不好的事情是需要去承担的。每一个人啊，来到这个世界，我呢不会视他为就是我必须要永远去承担的一个东西，或者呢永远啊要背负的一个罪，好像一个原罪这样子。我反而呢会觉得啊，它是一个功课。我们可能出生的时间日期，就好像你的八字啊是不一样，那我们的家庭呢也是不一样，我们的环境就是外在的这些条件啊都不一样。所以呢，其实每一个人啊来到这个世界的话，我会觉得啊，你都会背负着一个功课，而这个功课呢是需要去做的，是需要完成的。所以呢，当你这样子去思考的时候，这个东西啊就不会变成一个永远被绑在你身上的一个好像枷锁或者原罪。OK， 因为你会问啊，会有反噬。其实呢，你就是说你本身有一方面是不好的，可能呢你本身呢这个命啊对财运或者你的这个赚钱的一个能力本来就没有这样好，那你去改了它，就是我让自己呢变得更有钱，变得更会赚钱的时候，老天呢就要从另外一方面来拿掉你一些东西，你的反噬的这个意思啊就是这样子，对吧？那但是对我来说啊，其实呢，你的八字你出生的时候，你的这个人的一个原厂，我们所谓的原厂的设定啊，就是这样子的话，我会更加视它为一种功课，你需要去完成的功课。那可能每一个人呢，不同的功课，有些人呢是在工作，在赚钱方面，有些呢是在感情，他的家庭可能呢时常啊都遇不到对的人。那有一些呢是有可能是在健康。他出生的时候可能就自带有一些健康的问题，那每个人呢就要去问啊，你自己的那个功课到底是什么？那我们从八字啊，其实有时候呢是可以看出那些端倪啊是什么啦。那所以啊，当你掌握了自己的这个命盘，然后你去尝试改变它的时候，其实呢，它并不会造成所谓的反噬的一个情况，因为呢，它只是啊，你让自己呢变得更好，因为你知道呢自己自带有这样子的一个功课，所以呢，你只是认知到它，然后你开始去完成这个功课，所以呢，何来反噬的这个说法或者这个情况会出现呢？因为每个人啊都是要让自己变得更好的，对吧？我们的生活啊都要变得更好，我们的钱呢当然越赚越多越好，家庭呢越幸福美满，身体呢越来越健康，都是这样子的吧，对不对？那当然我知道呢，你这个问题的背后啊，其实还有一个隐藏的问题，你是想问的是，应该是啊，我猜测是说，如果你的八字本身呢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模式，但是呢，你去很生硬硬的要把它改成另外一个命的话，是不是需要付出一些代价？那这个呢，我认为啊是会有的。就好像如果你出生是一个白人 ，OK， 但是呢，你今天呢突然觉得我要变成黑人，或者我要变成一个黄皮肤的人，你觉得可以吗？
那按照我们现在的科技，可能真的可以，但是呢，你需要付出的代价是非常非常非常大的。那它可能的代价呢，是影响你的健康，影响你整个人的一些组成，你的皮肤的一个稳定的状态。因为呢，你要把整个人呢，从你天生的你这个原厂的一个设定，你长成的是这个样子，你要把它硬的变成另外一个样子的话，那当然是会有反噬的，是有代价的。因为呢，我会认为啊，每一个人的八字都有它的强项，都有它的一个独特的地方，只是偶尔啊，我们在生活里面，可能因为一些家庭的因素或者外在的一些因素啊，让我们呢不能做最真实的自己。你只能呢不断的去配合，或者呢去听从，可能是你的父母、你的长辈、你身边的一个环境要你成为的一个样子。但是呢，这种的要求啊，你这样子的一种配合啊，永远呢都是非常的痛苦的，都是非常的不开心的，因为呢，你不断的在违反自己的一个原厂设定。那所以呢，我们学习八字啊，其实更多的是一种知命。OK， 你知道自己的命盘是如何，自己的这个人生会是如何，但是呢，它呈现出来最后的那个结果是怎样，是你可以决定的。我们的八字啊，并没有说你的命盘因为这样子，所以呢，你只能成为这样子的一个样子，或者这样子的一个格局。因为我们在八字里面，同一个元素，同一个状态，它可以呈现非常微小，或者非常我们从微观的一个角度来看它。那同时呢，也可以发挥到最极致或者非常宏观的一个角度。在最近比较出名的一些企业家或者名人，他们的八字啊，其实呢，你认真去看的话，很多时候啊，都是不那么理想的。他们呢，八字里面啊，自带很多的所谓的瑕疵，或者我们分析命理的人就会觉得，哇，这样子的八字呢是非常的不好。那我举一个简单的例子，我看过的是好像 Elon Musk， 我们的马克思，那他曾经啊是现在我们世界上最有钱的一个富豪，对吧？那他的事业呢非常的成功，有特斯拉，然后又发送火箭去太空。那但是呢，你去看他的八字的时候，他的事业的那个部分，其实呢是有空亡在里面的。那这个空亡呢，我们平时如果是分析命理的话，就会说啊，你这个人啊，在事业方面呢，就会很容易迷失自己啊，或者很容易迷茫啊，不知道自己呢要做什么，不知道自己呢要往哪里去。但是呢，来到马克思 Elon Musk 的这个身上的时候啊，这个空亡呢，反而成为了他最大的一个优势。那大家知道为什么吗？因为啊，他现在做的事业呢，很多是什么？是不是对未来一种未知的探索？好像呢，他要发火箭去火星，还要上外太空去探索这个非常好像空洞或者缥缈虚无的一个地方，我们的外太空。那这个的特质呢，就刚刚好符合到了他的这个空亡，所以呢，他在某一种机缘巧合下，很好的去利用了这个所谓的空亡。但是呢，对于其他人来说啊，可能这个空亡呢，就会给他造成事业上的一些迷茫，可能他事业呢不断的换工作，或者呢他找不到他的一个方向。所以呢，如果你的事业也是刚好有空亡的话，可能你可以模仿一下马克思呢，去进行一个外太空的探索。那当然我们这个空亡的议题呢，我们以后可以再来聊一下。那今天呢，我们就不深入，因为其实空亡呢也是一个蛮有趣，但是很多人呢会对它有误解的一个课题啦。所以呢，我们回到今天的这个问题的话，其实呢，我会说不会有反噬的。
只要呢你是按照你八字里面有的条件，然后把这个条件呢发挥到最好，或者呢把一些可能是普遍上我们命理里面认为是一个劣势的，好像刑冲、迫害、空亡这些条件啊，把它扭转成好的一面的话，就如我刚才提的那个马克思的一个空亡的例子，那其实这个东西啊是非常非常的有力量的，它是可以帮你创造你意想不到的一个结果啦。所以呢，大家不用太担心八字呢会好像泄露天机啊，或者呢真的老天觉得你了解了自己，他就要来惩罚你，或者呢你把自己的命运啊改成更好的时候，他要来惩罚你啦。我觉得老天呢没有这样得空啦，OK， 所以呢大家不用担心啦。那所以呢这个问题呢我的答案就是这样子。